现在时间正好是7:69。我们来看一下酷胖啊，说好的凌晨会发来的 M2 的 iPad Pro 到没到？哦，这风非常大，首先非常的冷，因为我下面穿着大裤衩。酷胖 Rocket 配送，果然说话算数。我那现在的时间已经是11:46了啊！这酷胖给我发来已经过去了将近3个小时了，我依然没有开箱，可见这次 M2 芯片的 iPad Pro 是多么的不受人待见，我一点都不期待。但我为什么买？主要是为了评测。然后呢，之前买的这个 iPad Pro 啊，它是深空灰色。去年我买的时候，我本来想买那个淡雅的银色，但是没有买到，所以呢，今年咱们就正好找这个机会买了这个银色啊，非常淡雅的银色。我马上来开箱一下子，酷胖 Rocket Fresh。香中之香，小揪揪。哎，这个 iPad Pro 开箱这么多年，样子已经很多年都没有变化了，所以呢不是特别的激动。OK， 我们打开看一下子，这是个大箱子啊，这次有了非常积极的变化。我本来还比较失望，因为这个 M2 芯片的 iPad Pro 它变化不是特别的多，所以呢我没什么好说的。但是 Apple 非常体贴的给我准备了两边的各一个小揪揪，跟我一样的小揪揪，这就有了小揪揪我就可以玩一整天了。咔嚓往上这么一呲，双管齐下，能不能给它周开？我马上来开箱，还挺紧张，因为这边我的这个马克布克在这边，我怕开箱了之后飞起来，然后砸到它，应该不会发生这种悲剧吧？我马上来。我们现在马上周开，看看会出现什么东西。哎嗨，开个玩笑。我跟它这样打开之后，咱们的 iPad Pro 静静的躺在这里面，非常环保的小的纸质的包膜，我们把它给撕开。哇，银色，哎，这么一看，咱们这个深空灰色有一点淡雅的紫色的感觉，但是咱们这个银色，哇，非常的亮眼 ，beautiful 啊。非常熟悉的这种冰冷的金属的味道。今天韩国的温度是多少度来着？-8度到-3度啊！现在的温度是-4度，所以现在这边真的是非常的冰爽。哇，这边更凉。里面的东西，哇，万年不变 ，Oh my god！ 非常高档的 Fabric 的材质的 USB-C 转 USB-C 的数据线 ，Fabric 的啊，不是原来那种大胶皮的，档次上来了，价格在韩国涨了将近30万韩币，换一个 Fabric 材质的数据线，以表心意啊，让我们明年继续接着买。这次的充电头子好像也变小了一点啊，没以前长了，以前非常长来着。同样是美容的说明书，然后小小贴纸，白色小贴纸 ，OK， 大概就是这个样子。我们下面。马上来开个机吧，那整个外观都是一样的，然后屏幕素质也是一模一样。这边都是12.9英寸的秘密 LED 屏幕，非常出色。屏幕亮度同样是1000尼特，最高峰值亮度看这个 HDR 小视频的时候是1600尼特，对比度100:1，支持原彩显示120赫兹 ，Promotion 专业动作P3 广色域这种东西都是一模一样的。背面1200万像素广角摄像头，像素的超广角摄像头，然后前面的摄像头也是1200万像素的摄像头。没有任何的变化，我看它现在已经恢复备份完成了。个人来讲，最好奇的就是咱们这个 Apple Pencil 的这个浮空的功能啊，这可以说是这次 M2 芯片 iPad Pro 最大的一个变化。所以呢，下面我们就马上先给它配对一下子，我还没吸呢，这是我第一次吸，我们看一下第一次吸之后会出现什么样的状况。咔嚓，这么一吸。Apple Pencil， 100%电量 ，OK。我们看一下啊，是不是跟咱们网上看的一样的效果？哇哦，哇，可以感应我了啊，可以感知到我在吸的，不是，可以感知到我这个笔已经在它的头顶上了。哇哦，我们这么一靠近，它马上就变大了。哎，刚才怎么没变？哎。这家伙是量子力学呀！当我们的这个 M2 芯片 iPad Pro 知道我在观测它的时候，用相机观测的时候，它就会不配合我；而如果把我这个 iPhone 把它移开，然后再一靠近，它就会变大。Why？ 这有 bug 啊！看来这是个 bug。总之，咱们一靠近，图标就会变大。这家伙 M2 芯片独有的这样的一个功能 ，Apple Pencil 可以浮空，可以隔着空气控制咱们的图标，然后这么一点就可以进去，整个体验还是非常不错。但是很多朋友可能会有这样的一个疑问：同样是 Apple Pencil 第2代，这个笔
还是这个笔，为什么只有 M2 芯片的 iPad Pro 才可以使用 Apple Pencil Hover 浮空啊这样的一个功能？这个问题其实可以问一下啊，库克肯定会跟我们说，不这样的话呢，你会买 M2 芯片 iPad Pro 吗？肯定也不会。下面我们就使用这个备忘录来具体的再深入的测试一下。这个笔在屏幕上方的时候就可以看到一个小点，我们变成一个大笔大粗笔。离远的时候它会有一种透明的效果，而离近了的话，这个颜色就变得非常的深。然后我们下笔这么一画，哇，我要选择哪一个，它马上就凸出来了，就告诉我，哎，我选择这个。下笔啊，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预测这个笔到底会点到哪里，然后我们这样一下笔就可以非常丝滑的进行艺术创作了。下面我们就使用 Procreate。进行一下专业的艺术创作啊，看看这个 Apple Pencil 的悬停功能啊，这个浮空的功能对于我的艺术创作到底有没有一些本质的提高？因为我之前使用一般的这个 Apple Pencil， 就是使用 M1 芯片 iPad Pro 创作我的夫人那幅作品的时候整个创作曲线呢，有一点跟现在的股市和经济还有这个虚拟货币一样，跟那个 Dogecoin 一样。Elon Musk 就是起伏太大了。我第一幅作品非常平稳，然后第二幅作品马上达到了我的艺术巅峰，第三幅作品马上就跌入了谷底，我的艺术创作绘画水准马上就遇到了瓶颈。个人估计还是因为这个 Apple Pencil 没有这个悬停功能。我们试一下啊，这个悬停功能这种菜单我们都是可以进行浮空控制的，但是当我们想要画画的时候，光标不显示。即使我在这个菜单里面选择了画笔光标，把它给开启，但依然看不到啊！那看来只能使用咱们的备忘录来进行创作了啊！这幅作品真的是非常经典，这是我们家那位最近在自拍，线条一定要特别的简约呀。首先第一个脸型就出现了巨大的失误，这家伙快画成萝卜了，感觉手型直接就画出来，然后鼻子、眼睛、嘴啊这种该有的东西我们一定要画出来。我现在预感不是特别的好，我个人来讲比较追求这种简约的线条，付出最小代价创造出最优雅的作品。这还没画完呢，大家不要担心啊。它这个是这样的一个动作，非常的优雅。备忘录这个软件呢，还是没有 Procreate 那么顺滑，所以我整个笔锋不是特别的流畅，所以就导致有一些问题。我以为怎么这么奇怪，我只画了眉毛，眼睛还没有画出来。使用这个悬停功能，可以非常精确的看到我们落笔的起始点和终点，我们都可以有一个预判。对于喜欢画画、绘画的朋友，我感觉还是非常的有用的。大家看，非常的精确，哇哦！你看下巴有点长。我跟它除了这个 Apple Pencil 加入了悬停功能、浮空、Hover 这样的一个功能，这次最大的变化就是咱们的 M2 芯片了。M2 芯片官方的说法呢叫做坐地吸土，所以我们下面来看一下它到底能不能出现这样的一个状况啊？它到底行不行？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在 LumaFusion 里面导入了一个19分09秒的这样的一个视频，我们导出测试一下子，导出为小电影 4K 就默认的设置，我们点击它。OK， 那这次 M2 芯片 iPad Pro 它是8核 CPU， 10核 GPU， 而 M1 芯片 iPad Pro 它CPU 和 GPU 都是8核的。那这个 M2 芯片它的 GPU 核心要比 M1 芯片多了这么2个，所以这个 GPU 性能可能会有一点点的提升但是整体差距不会特别的大。那么现在我们看。好像这个 M1 芯片还快了这么一点。最终 M1 芯片导出花了21分36秒，而 M2 芯片是22分钟，反而慢了24秒钟。所以我觉得这个时间其实不短了。够硬。我这样简单体验一下之后，我发现这次的 M2 芯片的 iPad Pro 它整个变化真的是太少了，实在是太少了大家看，整个设计没有任何的变化。这个设计从2018年第3代 iPad Pro 一直用到了现在，今年已经是第4个年头了。然后到明年2023年的话呢，这个设计已经用了将近5年了，所以这个 iPad Pro 急需要一个全新的设计，让咱们的大脑有一种新鲜感，可以刺激一下我们的大脑，刺激一下购买欲。不仅是外观，里面的磁铁布局也是毫无变化你哪怕多加一个磁铁，我们也愿意掏这个钱，是不是？那唯一的变化就是加入了这个 M2 芯片，但是这个 M2 芯片相对于 M1 芯片来讲，提升又不是特别的大，再加上现在 iPad 本身就性能过剩了，所以我们在日常生活中很难体验到M2 芯片
这种做题系统的强大性能。另外一个就是加了一个 Apple Pencil 的选题功能，但是使用 Apple Pencil 来进行绘画的朋友又不是很多。除了像我这种具有超高水平的超高技艺的画家来说，可能有这么一点点吸引力。喜欢画画的朋友可能会有一点升级的这种冲动，但是对于99%的人类，可能对于这个 Apple Pencil 的选题功能可能会不是特别的感冒另外其他小的变化，从蓝牙5.0升级到了蓝牙5.3，但是要使用这个蓝牙5.3，我们还需要我们配对的设备也同样支持蓝牙5.3。另外什么 WiFi 6E 6E 这个也需要咱们的路由器支持这样的一个功能，所以呢，整个连接性方面也是跟它没有特别大的差距。那最后再做一下总结的话呢，手里面有 M1 芯片的 iPad Pro 的朋友就完全没有必要再换成这个 M2 芯片的 iPad Pro， 因为它价格还涨了。而想要体验一下 iPad Pro 的朋友，这里面只有2个选择，一个就是 M2 芯片的 iPad Pro， 一个就是去年的买一个二手的 M1 芯片的 iPad Pro。我内心深处还是推荐大家购买这个 M1 芯片的 iPad Pro 二手的但是考虑到我跟阿库这么多年交情。这么多年的友谊，所以呢，我个人来讲，还是推荐大家购买 M1 芯片的 iPad Pro。